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一分钟命理改运的基本。很多人想要改运，可是呢，他都忘记改运的最基本是什么，而去外求很多人神奇的法术。其实改运的基本就是呢，跟家人相处好，因为家人每一个人都代表着不太一样的食神，所以你跟家人假如相处的好的情况下，其实代表这方面的运势不会太差。例如你的老公是官运，跟老公处好，你的官运不会太差。你的老婆是财运，你跟老婆处好，财运不会差。同样的，你的父母亲为财运，还有呢应运，兄弟姐妹为呢比肩运，孩子对女生来讲是食伤，对男生来讲是官运。所以其实各位你就知道，我们人生的五个运，财官比食运，其实就跟我们四周最亲密的家人在一起。所以你只要把跟家人的关系搞好，人家讲的家和万事兴，也就是你的运势不会太差的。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